瞅瞅我爷们儿干嘛呢？鼓捣嘛玩意儿呢？苍苍啷啷啷，看我吓他一家伙！哎嘿，猜猜我是谁？哟嚯，这谁呀？手猫的这么滑溜，是小侠吧？你要跟我在这儿找乐，我给你脖子撅折了。见过动物世界里那猫头鹰吗？哎姐姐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怎么这么不识逗呢？那行，您受累猜猜吧。睡着了啊？嗨，是眯了一觉，最近转眼棋谱太累了。那现在猜吧。您刚问嘛来着？你他娘的属金鱼的是吗？老娘我是谁？那还能是谁呀？肯定我家大宝啊。呵，会说话您就多说点，别一会儿没机会了。那嘛，亲爱的，咱撒手行吗？您快把我眼珠子抠出来了。亲爱的是谁呀？你说你净放进没有味儿的屁，我亲爱的那能是谁？甭嘚嘚了，说名字。申请场外求助，玩蛋去。哎，倒霉娘们儿，你真觉得我不知道啥？哟，可够能耐了，您了快说我听听。你现在在怀疑我对吗？说个名这么费劲啥？这不是名字的问题，这是我们之间信任的问题。行啊，那咱就玩大点，我压条左腿赌你猜不着，您了压点吗？非得弄得这么邪是胡辣才行吗？怂了爷们儿，好嘛，你咳着天津卫扫听扫听，我荆门小智怂过谁？瞧你死鸭子嘴硬，要使撅子硬将这德行，我再给你最后一次重新做人的机会，把手给我撒开，应当是姑奶奶给你机会吧，弟弟。我要说了，咱俩就再也回不到从前了，这就是你想要的结果吗？没错，今儿个咱俩就得有一个人进小河，倒数三个数，咱俩一块说出第一次亲嘴的地儿。哈哈哈，金鱼脑袋就只能想起来这个了是吗？宝贝儿，你可真耐人，不敢来就哪儿凉快哪儿待着去，还跟我叫板呢。开始吧，一二，求谁保佑呢？走之前最后再让我说一句吧。说。你看你小手冰凉，打小就体寒，记得多喝点热水。娜娜。